亲爱的村长，从我住进幺零三幺万圣街那天以来，我一直小心的观察魔王的动向。这里到处充满了危险。干嘛？林老师带了一些巧克力蛋糕，一起来吃吧。嗯。Uh, 这样啊。那下次给你带其他的。就在刚才，魔王。 妄想用甜点毒死我！今天我请客，你们别客气，多摘一点哟。好耶！嗯，这梨子不错。看我摘的大苹果。嗯哼。从哪里摘的呀？看我摘的大草莓。呃。斩、嗯嗯、草除根时采摘啊。 魔王爱吃草莓味的灵魂。啊！我不行了！哎，艾乐，我连做了三天视频，滴、嗯、血未尽，我要死了！艾乐、呃哎哎呃，你冷静一下。呃呃、等等，<冷>我不是人，我不能去啊！呃、不要啊！嗯 老板，来一杯 B 型血，大杯少糖，不要冰，多加点珍珠。好的，请在右边取餐。魔王的吸血鬼亲信喜欢取冰珍珠 B 型血，少糖。哎呀呀，根本打不过嘛！好歹我也是游戏主播嘛。好了，我该去睡觉了。对来了，你平时都怎么睡啊？ 大部分时间都是躺在棺材里，有时候太闷了就变成蝙蝠挂在窗台上。嗯，你说林老师晚上会怎么睡觉呢？嗯，是啊，有两个大翅膀，睡觉肯定会不方便吧？会跟你一样倒挂着睡吗？不会吧，可能跟马一样站着睡。嗯。 初中了吧？太帅了吧！嗯，发生了什么？这是哪儿？这里是魔王的羽绒被加工厂。啊！<laughs> 新的天使到了，我要把你们的翅膀通通剪下来，做成羽绒被。嗯 <laughs> 吃吧，看饿了，怎么全是吃的？